当全美房市拉响警报之际，加州却呈现出截然不同的图景。尽管经济学家普遍预警房屋销量下滑与价格持续攀升的悖论，但这个西海岸州的多处核心都市区正逆势而上，就金山湾区部分区域的房屋交易量甚至创下疫情繁荣期后的新高。科技财富效应凸显。根据 Compass 的数据，在人工智能热潮推动下，南湾成为全美最强劲的房市之一。今年第二季度，500万美元以上豪宅成交量跃升至疫情以来的峰值。Atherton、Hillsboro 和 Menlo Park 等高端社区房价同比持续上涨。Compass 湾区首席分析师 Patrick Carlisle 指出，科技公司创造的财富集聚效应使豪宅市场表现尤为突出。值得注意的是，这类买家通常不受抵押贷款利率波动的影响。旧金山房市同样逆势飘红。第二季度独栋住宅中位价较一季度上涨 8%， 较2024年同期上升 3.5%， 连疫情期间持续低迷的公寓市场也实现了 10% 的同比涨幅。Patrick 补充道，湾区仍是全球最富裕、教育程度最高且多元化的地区之一，其房市具有持续发展的惯性。供需矛盾仍存隐忧。加州房地产经纪人协会最新报告显示，尽管全年成交量持平，但房源待售天数增加了 33%， 未售库存同比上升 26.7% 至 3.8 个月的供应量。该协会首席经济学家 Jordan Lovin 坦言，加州仍处于需求远大于供给的状态。当前库存水平仅与2019年10月相当，远低于标志买方市场的6个月基准线。全美经济阴云笼罩。穆迪分析首席经济学家 Mark Shandy 近期在社交平台发出红色警报，警告除非抵押贷款利率从当前的近 7% 水平显著下降，否则全美房屋销售、建造乃至价格都将面临滑坡。Redfin 经济研究主管陈浩指出，加州最能反映全美整体态势，虽然价格尚未崩溃，但增长乏力，年底可能出现持平或微跌。值得关注的是，在全美房地产经纪人协会的6月报告中，东北部、中西部和南部均出现销量下滑，而西部则保持温和增长，这种区域分化或将继续扩大。潜在买家普遍存在的经济衰退焦虑，虽可能抑制价格上涨，但在高利率环境下仍难激发大规模购房行动。